迎的是来自台北22岁哦，之前也参加过这个第五届星光大道了，王千嬅带来《如果有一天》，欢迎他。曾入围星光舞70强的王千嬅，在人气考验赛中虽然表现不俗，但却因为观众票数过低遭到淘汰。不过坚持着有机会就好好把握的他，这次再燃勇气参加了台北海选。那你为什么还会想再来参加一次？我觉得只要有机会，那就应该要好好把握。所以你想参加星光大道的原因是？我喜欢唱歌，我想要当歌手。经过半年，重新挑战星光舞台，王千嬅的表现是否已有所成长了呢？生活中交错失望，越想念就越孤单。若再被寂寞迎头赶上，多感伤，原来只是挣扎。你是不是也在品尝一个人的咖啡和天光？是不是也忽然察觉恭喜，这是第二次来参赛了哦。其实刚刚我没有问这些二次或甚至三次来参赛的这些选手哦，压力会比别人更大？有一点。家人会怎么说？这次只有妈妈知道而已。那妈妈怎么说？妈妈就说加油，你就好好唱。非常谢谢王千嬅，谢谢，恭喜你，谢谢老师。